是的，根据线报呢，今天阿亮要找的超人爸爸有一位是船长，要找船长要到哪里找？当然要到港口来找啦。这边很多船，这里是东山河的下游，有船就一定有船长。走，找船长，嘿嘿嘿，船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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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船，好多船，船。不好意思，打扰一下，哇，这里都是船，对不对？对啊。哇，好多船啊！哦，请问一下，不好意思，一起，请问这些船都是你们的吗？亮哥，你有来这边啊，认得我就好。两位现在都是已经当爸爸了吗？对，这些船都是你们的。对，所以你们就是我要找的船长爸爸嘛。那你们坐这个船在这边泛舟有什么意思吗？看风景吗？这附近感觉也没有特别风景啊。有什么特别的行动要在这水上进行吗？这边是东山河的下游，它的生态其实很丰富。在过去不远就是那个河口的地方，每年会有很多的候鸟都来这边过冬这样子。哦，所以很适合亲子在这边划船就对了。划船啊，观察生態啊。观察生态。不过我怎么听说这边出去好像还可以捡到一些比较稀奇、比较古怪的东西？对，因为潮汐的关系，所以我们常常可以看到那个要去找那个金子跟车子的。还有寻宝的功能啊，可以找到金子跟车子啊。哇，那一定要跟你们出去才行啊。我们要先做一个基本的安全教育跟操舟训练。操作训练。然后最主要还有一个帆船护卫，要教你，万一你今天翻船的时候，怎么教你安全的爬回自己的船上。大家对独木舟的印象可能停留在激流冒险或是竞速比赛之类的户外活动。现在独木舟不一样了，它不只是运动，还是一种旅游体验哦。像是水流很稳定的东山河，就是很适合玩独木舟的场域之一。泰迪跟 Marco 因为爱上这一片水域的自然生态，为了能跟孩子们一起分享，特别开发了适合亲子体验的独木舟行程。然后记得哦，头往船尾。脚往船头，这样子慢慢的维持平，因为你的重心如果过头的话，你就会再翻过去。又再翻一次。然后爬过去之后，重心都要放低，重心一高就翻了。是，真的像教练讲的这样复杂吗？这样的小细节都要完全注意到吗？这个是最简单的，这是最简单的。我尽量。听起来让我压力更大了。本来以为很简单的。不就是掉下去爬起来，没想到有这么多要注意的。好，不过我是很有慧根的，我相信我可以顺利达成使命。没问题。好，那我们就下水试试看。下水试试看。好，亮哥就是这里了。我在这边练习。对，往那边翻下去，毫不犹豫，侧躺就翻了。对，拜拜。还记得吗？还记得，先把船翻成正面。对了，水哦。然后船尾在这里。我要用踢的，然后这样往前，身体摆平。亮哥，船又翻了。我发誓，真的不是我太胖，实在是水的阻力太大，加上厚厚的救生衣，泡在水里，任何的小动作都变得很吃力。悬空的两只脚又找不到施力点，想爬上独木舟真的不容易。我就这样子来来回回上上下下了几个回合，小命都快丢了半条。我先回来洗个热水澡，重新 settle 一下。
再漂亮一点去捡金子跟车子。啊，这是我划独木舟这么多年来呢，首次的不小心落水。啊，第一次是故意落水，第二次是真的没想到撞个头就落水了。哦，这个比较不一样的独木舟确实是没有那个平衡感要特别好才有办法操控啦。那掉下去之后要上来真的是要练习啦。我其实已经抓到一点窍门了，但是疏于练习。啊，所以还是需要靠伙伴的救生员帮忙。啊，再讲就会发抖。我去冲个热水澡啊！再见。别担心，阿亮我并没有要绕跑，别忘了我的车子金子都还没找到嘞，给我几分钟，我去就来。好的，梳洗一番之后，又重新充满了活力。这一次要用 Marco 教练呢陪着我出去找金子。还有找车子，而且这个船跟刚刚的船不一样，对不对？对，这艘船比较安全，对不对？对，这条船轻重40公斤，基本上它是不会翻船，中间包了一层空气，所以在水里面呢非常的稳定。所以我不会再起来再去洗一次澡了吧？好，那我就放心了。Marco 教练说，这艘船跟刚刚的单人平板舟很不一样。这种印第安式的独木舟，船身比较重，拥有超大容量跟绝佳的稳定度。这种独木舟划起来安心多了，还可以悠悠哉哉地欣赏东山河的好风景。运气好的话，还有乌鱼、达阿姨会跳出水面跟你 say hello 哦。好，准备抢滩。好，冲啊！嘿。好，好，好，1、2、3，哈哈哈！天不小，天不小。啊，这边哪里有金子可以捡？金子哈，金子比较重要，车子就算了。啊，你没有带一些什么掏金的工具？有，掏金的那种，这样粒，沙子粒就有金子。我们有第一个有百宝袋啊，百宝袋。对，这百宝袋看起来有点。不太像是要装金子的东西啊，感觉是个垃圾袋的感觉。对，然后第二个我们有这个超厉害的手套，哦，那捡垃圾的时候手不会被受伤。对，金子不会割到人吧？不会啊，我们捡那个拜拜的金子啊。金子不是那个是金纸，我们捡金纸。对，真笑了，弄了半天，我不是上来捞金的，我是上来捡垃圾。什么啊？搞了大半天，全是误会一场。好吧，既然来了，就一起动手做环保吧。Marco 告诉我，当初在规划独木舟路线的时候，发现满满的海漂垃圾，也觉得很震惊。于是他们大胆地把净滩规划成旅游体验的一部分。游客除了享受美景，也应该共同分担责任，保护环境。这里会捡到一些什么样的垃圾啊？比较多的还是生活垃圾。生活垃圾，因为毕竟东山河就是经过一些城镇啊，就是很多我们在都市里面没有处理好的，比如乱丢的垃圾，下雨之后它跟着下水道系统，就是流到河里面，然后最后就流到海里面，海浪就会把它冲到岸上来了。我们其实看到的是只有浮着的垃圾，哦是哦，是大部分是沉下去的，就直接就到海里啊。对，所以我们看到海边有很多垃圾的问题，它只是冰山一角。啊！你看，啊！你看，这样捡不完呢。啊，那你们这样每次划客人来你们这边做运动划船，其实有的要付费的，对不对？对。付费然后跟你来这个上面捡垃圾，这不会很奇怪吗？没有客人会抗议吗？我觉得大家滑的时候，不知道亮哥刚刚有没有感觉？我们在滑的时候就觉得风景很好，然后感觉很悠闲。对。然后到了这个地方之后，觉得这么多垃圾，总觉得好像怪怪的。所以我们都鼓励大家，每个人带一点走。然后看看有没有机会以后让这个地方能够更好一点。那一般来一次的游客，或许这样子就是受到这种感召，就是大家都带点走，就是其实就是勿以善小而不为啦。聚集很多袋，就还是带走很多垃圾。可是对你们来讲，你每次带客人来，拼命捡，然后每次来都还是有，你们自己不会有挫折感吗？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一点是，我们想要让大家知道海边垃圾到底是哪一些东西。像我们刚刚捡到的，其实很多都是吃东西、喝东西，就是这种一次性使用的东西。那譬如说保特瓶好了，
对我们来讲，用保特瓶的时候，很轻松，喝完一罐饮料就丢掉。那喝一罐饮料，你使用它的时间可能只有5分钟、10分钟。如果乱丢的话，它是永远一直存留在自然里面。让大家知道海边有哪些东西，回过头来思考，到底我们在生活当中，怎么样子不小心的就制造了这么多的垃圾，这个其实是很重要的一点。因为其实有很多东西是可以替代，譬如说我们可以现在的自己带水杯啊，自己带水瓶啊，自己带环保餐具啊，是，这些都是一些很好的方法。只要我们减少我们垃圾的产生，就不会有那么多的垃圾跑到自然。沙洲四散的垃圾跟我们所看见的美丽风景对比之下，显得格外讽刺。所以我想，当我们鼓励孩子亲近大自然的时候，如何解决人类带来的垃圾问题，也是很重要的环境教育。其实我跟我们几个伙伴的共同点，第一个就是为了小孩，因为都是老爸，然后都是有一点年纪的老爸，然后大家的目标都很简单，就是希望说能透过这个独木舟，透过玩乐的方式，让小朋友第一个他觉得有兴趣，第二个就是他眼睛看到，手接触到，然后身体力行到，那他的记忆是最深刻的。所以我们不会刻意用理论的方式去填鸭在他的脑子里，我们希望他亲身去感触，用眼睛跟脑袋去记录这所有的事情。在小朋友的世界，只要有趣好玩，一切都会变得有意思。对于如何守护美丽的大自然 ，Marco 跟泰迪的想法很简单，只要爱上它，就会懂得珍惜。所以这些年，他们努力的用各种方法，让孩子亲近大自然，喜欢大自然。只要多影响一株小苗，我们的环境就多一分希望。因为在大陆工作10多年所以平常因为是在工厂里上班，所以过年过节都是在厂里值班，很少有机会回台湾。所以甚至小朋友出生的时候，我都不在身边。对，所以其实是一个遗憾啦，因为小朋友出生不在旁边。那所以小朋友现在要上小学了，所以我们很挣扎，到底该不该放弃我在中国的工作，回来宜兰。那我很希望说，因为我很喜欢宜兰这块土地，我希望小朋友在小学这段时间能有父亲的陪伴，然后一起在宜兰这边玩。其实很多感动是生活当中的一部分，并没有特定。可是像我常常，小孩子会告诉我说，他在院子发现了什么昆虫，然后他有观察到这昆虫有什么特性，他在做什么事情。对我来讲，这种生活的过程的体验，我就觉得一切都是值得的。嘿嘿，是不是觉得不过瘾呢？来，赶快按下小铃铛，订阅在台湾的故事，就会收到阿亮最新的影片哦。